哇，每天从帐篷里面走出来的时候，都惊叹于西藏这里天空的纯净。昨晚上刮了一夜的大风，降温降得比较厉害，零下20多度。然后现在太阳出来了以后呢，气温有所回升，这会儿零下16度、17度的样子，相对来说没有那么冷了。我的帐篷呢是搭在109国道旁边，那边是京藏高速，那边是天路，青藏铁路。然后这座壮观的雪山呢，就是念青唐古拉山。念青唐古拉山的那一边是纳木错。现在呢，就准备收拾东西出发了。现在是下午2点钟，已经骑行来到了一个叫做古路镇的地方。一般来说，从那曲市区到古路镇，夏季轻装骑行只需要1天就能到。但是冬季比较冷，然后又刮大风，我带的东西也有点多，所以这段路我走了3天。这个镇上应该是有大一点的超市的，现在呢去买一点补给。现在先把口罩戴上。这些吧。你给放到这些也可以。好的。看，这些马也在翻垃圾吃。在古路镇这里补充了一些水和食物，现在呢继续出发。前方下一个乡镇叫乌马塘乡，在40公里之外，今天应该是到不了。然后这中途40多公里的路呢，只有几个小村子。今天希望
能让我找到一个废弃房什么的，不要在荒郊野外搭帐篷吧，这里还是比较荒凉的。现在是下午的6点钟，开始下雪了。这个大风啊，刮了一整天。感受一下这个风有多恐怖。实在是太猛了。这边，哎，没打开。哇，太棒了吧！哇，这窗是好的，这边这个窗户破了一点点，用轮胎堵起来了。哇，太棒了！运气非常不错啊！没想到在这边还能找到这样一个完美的避风港。我的东西呢都已经拿进来了，这里地面上还挺脏的，一会儿再来收拾。现在趁着天没黑，我去公路边找一找，看能不能找到木头。有时候运气好的话，可以找得到。很遗憾，四处搜寻了一下，没找到。有时候公路边会有一些过往的车辆丢的木头，可以捡回来烧。这里牛粪倒是有一些，但是没有干透的牛粪也不能用。现在回去吧。听风声。这风太恐怖了！今天是顶着这样的狂风骑行到这里的，这里距离今天中午出发的香茂乡是61公里。现在先用高压锅把米饭煮上，然后我来把这个小屋子里面收拾一下。今天外面的风真的恐怖，我坐在这个小房子里面，感觉自己就坐在暴风雨中的一条小船上一样。不过呢，铁皮房子里面
还是很有安全感的。唯一遗憾的是没有找到木头，否则的话可以把这个炉子点起来，里面的温度会高一些。现在就准备炒菜，今天吃胡萝卜炒鸡肉。本来这个鸡肉应该要腌制一下的，但是现在鸡肉和油呢都是冻住了的，所以就把这个鸡肉先过下水吧。There's a rhythm and rush these days where the lights don't move and the colors don't fade. Leaves you empty with nothing but dreams. In a world gone shallow, in a world gone mean. Sometimes there's things a man cannot know. Gears won't turn and the leaves won't grow. There's no place to run and no gasoline. Engine won't turn and the train won't leave. Engines won't turn and the train won't leave. I will stay with you tonight. 准备吃饭，已经10点钟了。今天在这个小铁皮房子里面，有一种很温馨的感觉。Just to stay alive. Well, the way I feel is the way I ride. Listen like the thoughts of a man who lies. There is a truth and it's on our side. Dawn is coming, open your eyes. Look into the sun as a new day's rise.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tonight. You're here forever and you're by my side. I've been waiting all my life to feel your heart as it's keeping time. I'll do whatever just to stay alive. Ah, 好了好了，给山辣椒放过了。There's a rhythm and rush these days where the lines don't move and the colors don't fade. Leaves you empty with nothing but dreams. In a world gone shallow, in a world gone mean. 今天这个小铁皮房是真不错，帐篷也不用搭了，就垫个防潮垫就行了。现在呢就准备睡觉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听外面的风声，今晚这大风太恐怖了。今晚幸好找到了这样一个房子，要是在户外露营的话，人直接没了。
帐篷是挡不住这么大的风的。然后一旦外帐被掀飞，人很快就会失温。起床了。这就是念青唐古拉山。这个小房子是真好啊，我都想在这多待2天。不过呢，还是要离开，现在就收拾东西，准备出发吧。